我是觉得那个时候的你好像比较天真吧，那个时候啊，天真是笨吗？我还蛮欣赏你一件事情，就是说那时候你有时候，因为我们十八相送，送来送去，就后来你就没有车可以上山嘛，就是到了终点没办法，然后你就说那时候你就只好背英诗，所以有时候你会背英诗给我听。你对我根本就没有什么激情。啊，你有吗？说说看。不是激情啊，就是相处啊。没有，你在外面路边你不抱我，你就每次说的很多人看我公馆刘德华，这样大家一直看我，不好意思。不是啊，到底这样是好还是不好？就跟家人一样这件事情。唯一比较让我觉得比较在意的是，就是逛夜市你都自己走前面。你所以你很 care 这个哦？我很 care 这怎个。么会这样？但是我有时候觉得你好烦，就有一不想看到我。也不是哎，就是觉得烦。烦腻了。我本来以为你是很喜欢跟小孩在一起的，原来你都只是觉得那是一种压力哦。我先理解你之后，你慢慢去想，我是男生，你理解你不用一直跟我强调这个，我知道你是男生啊。OK，那这样就 OK 了。我觉得我没有要讲什么。我没有阻止过你照顾你爸妈，或是你跟你爸妈怎么样，或者是我明明就在用车，但是你却把我车子开走的时候，然后我还一个人一直骑车去北美馆，然后下雨天再骑回来，就觉得好烦哦。就你常常做这种好像在扯我后腿的事情。这个真的就是我最心里的感受，就是结婚不好玩，对我来说，我付出太大的成本，我没有预期到，应该这样讲，我天天跟我父母相处，跟妈妈相处，我没有预期到我离开。我其实最不能忍受的就是你说，你承不承认？你承不承认？我根本就是讨厌小孩，对，可是我都没有讲这些东西耶。我只是叫你帮忙一下，你就这样子。不是说针对小孩呀，那我就基本上来讲，但我后来发现，原来就是还蛮好笑，就是老公这种东西，好像大家都是这样，就是这个这种生物，就是不会对自己怀疑。你哪来的自信啊？好笑。不是啊，就不会啊，你这接触的时候。笑什么？我刚刚不是这样讲。那你是怎么说？我刚刚讲的是说，我终于认识到徐敬贤那一面，那一面是我过去从来没有认识到的徐敬贤的那一面。我并没有说你已经变成跟我以前认识的人是不一样的人。可是，这是你自己的解读。那事实上你很容易哈。平常譬如说，像我们干嘛神经病聊天聊到三点聊那个双方感受，那都是阿雅。所以不是我的意思说，所以在你的想。就这样，这周觉得我烦，其他我都变好了。谁叫你做这种结论？就是一直到现在，我都还没有办法找到有另外一个人可以取代你可以做的这件事情。嗯，不会，我觉得这讲得很有道理啊。这个对啊，然后呢，这个就我觉得就是这样。